如果想要加上背景音乐，我们可以在没有音符的这一格按增加，选音符，可以加入的类型有蓝色的声波开始出现。刚刚录音的档案，哇，好好吃啊！按三角形是播放，按档名就会加入。第二个类型是音乐，第三个类型是音效。我们把音乐加入，必须要把音乐调小声一点。我们选择音量，调到20，按确定。整部影片播放看看。有一只兔子，它在森林里面想要吃胡萝卜。如果它比讲话的声音还要大声，我们呢就继续把音量调小一点，再一起播看看。有一只兔子，它在森林里面想要吃胡萝卜。如果音量可以，记得声音一样要把它剪短，回到剪刀的状态。我们的影片长度只到这边，那我们就要记得把它圈选到前面这半部就可以了。但是呢，音乐会突然的断掉，我们可以选择 Fade。选了 Fade 之后呢，圆形的点点就变成了三角形。我们拉动三角形，它就会形成一个斜坡。我们会做声音的淡出，意思就是声音越来越小，越来越小，然后消失。这样就完成了配音以及背景音乐的录制。